点击AI消除，我们选中我们要消除的部分通过它的计算，你看很神奇的，它就可以把这个画面抹除掉。原先出去家庭聚会啊，干嘛拍个照片，就是拿片就拍，不知道什么叫构图啊、选景啊。通过这个学习啊，自我感觉就是有了一定的提高。共同爱好的一些朋友，一起出去活动啊，一起出去拍摄啊，然后互相交流，把这个退休的这个老年生活提高了一个层次。找到小时候、青年时候、学生时代上学那个课堂，找到那个感觉。原来我们是我们有什么教给学员什么，现在是按照每个学员不同的需求来设置课程，就是增加一些兴趣类的，比如说我们的舞蹈、太极、中医养生，这个非常受这个学员的喜爱。18年到现在，我们一个就是咱们全市16个区都建立了这个分校，然后街镇社区全部建立了我们的学习中心。